大家看，这个叫三白草。为什么叫三白草呢？因为它的花束下面通常会长三片白色的叶子，所以叫三白草。但是它只有花期的时候才会有这种现象，其他的时候全株都是绿色的。为什么花期会长三片白色的叶子呢？其实这三片并不是真的叶子，而是它的花苞片。我们知道花的结构，比如花瓣、雄蕊、雌蕊、花萼等，都是由叶子进化而来。三白草的花苞片是由叶子进化而来，但进化的不完全，所以还保留着叶子的形态，就像另一种植物绿叶金花、白玉一样的叶子，并不是真的叶子，而是花的萼片演化而来，看上去还是叶子的形态。关于三白草的三白，其实还有一种说法，就是它的叶白、花白、根白。它还有一个名字叫塘边藕，因为它喜欢长在塘边，地下的根茎有点像藕，所以叫塘边藕。在瑶瑶里面，它被叫做大叶鱼腥草。它和鱼腥草都是三白草科的植物，它的船只有强烈的特殊香气，比鱼腥草的气味好闻。不知道你们那里有没有？我是李文革，关注生态农人合作社，带你了解更多有趣的生物。